美国南加州近日发生严重森林野火，更烧进洛杉矶、太平洋、帕利萨德地区。这里也是著名豪宅区，有不少好莱坞名人置产。就在7日，圣塔安娜风暴侵袭南加州，随后发生这场严重的大野火，火势快速蔓延。目前为止，已烧毁超过1.3万栋建筑物，3万名居民撤离，不少明星也被迫弃守家园。另外，当地著名地标盖蒂别墅博物馆也明显遭受野火袭击。CJ 报道。